今仔日阁有甲隔壁同事开讲，就是讲刷来伊爱伫厝上班，2礼拜以后换我伫厝上班，变做讲会一个月了后，才会讲共坐伫办公室。顶摆嘛是有一个月无开讲，嘛是就是会去适应。毋过就是讲，我会知影讲会爱珍惜，就是甲伊开讲的时阵，就是知影讲，家己的思考爱会记住，毋是去为着讲证明家己是好的是对的，就去讲别人啊，去甲人讲话足咸啊，甲人讲甲无一块好，迄种都是一个真实的一个一种真实尔，就是即个暂厝可能无够悬，因为希望讲会当拄着一个程度较好的人，安尼交通交流的过程，会当互家己学着物件，学着一寡人生的道理。加在我是为即个方向去进行的。若讲台语方面嘛是拄着袂歹的老师，就希美老师，伊虽讲有伊的坚持，即坚持就是看人在人，有的人就是较凊彩，想讲即个华语，受着华语影响的台语，伊就是现代台语。有人嘛会安尼想，这嘛无讲啥物是上好的，就是每一个人坚持无共款。毋过我嘛有受着伊的影响，就变做讲，我做爱看较早以前的即个教材，台语的教材的例句。即摆就想讲，足济你嘛无法度去分析，伊用台语伊用华语的思考，家己翻做台语，安尼看起来大家拢看有伊嘛较简单，伊就算是甲语言去家己转换尔。毋过可能希美老师伊坚持的，就是较古早味。毋过古早味嘛会拄着讲有一寡新的词，是讲直男，直男两个字就会当解决。你讲习近平是总加速师，你翻做台语是要安怎翻？讲啥物跨性别？真济，你著变做讲，你若用古早味的台语无法度去翻，你著照这意思翻，就变做是落长。毋过你若照华语的字句，表面上迄个字去翻译，就变做讲华语人就看有。毋过大家就知影讲，你这就是一个字一个字去照翻，无意无事。因为台语的主体性是无的，就若亲像讲，即摆台湾人伊的中文、华文，若讲外来语伊嘛无翻，伊就去等中国。安怎讲，伊就对中国讲，无家己的主体性，嘛无啥物分别啊。拢是变做拢共同化，就是有即种问题。我就是尽量拢去学习，因为讲伊若照华语的词直翻，当然就较紧。毋过就毋免去学啊，大家拢真贤，我就尽量先去学一寡较古早味的台语的词，较有无受华语影响的台语开口，加去使用。若以后无替人认同，安尼较来讲，就是去学的时阵，就是会使学一寡较顺的。就若亲像讲，
有一寡人会拍戏去一寡高中的戏，有诶人就讲伊诶内底戏剧内底迄人诶讲诶话，都足现代诶，也无差，拢是现代人伫看。你讲甲安尼，像古早人去讲诶话，这嘛无人会晓伊搁颠倒讲做歹去编剧，有诶人就是讲白当，我拢爱做斟酌，讲啥物朝代、啥物服装，你是坐抑是跪着迄个时阵有啥物发明啦，有啥物礼俗，有人会讲究这嘛是在人诶。有人就是看这做现代诶古装，就看白惯势。有诶人就无差好看，颠倒足好看，讲话做现代气，颠倒是看甲足过瘾诶，有可能。这就是一种，你做啥物代志，有可能讲你做是较困难、较艰难，毋过颠倒是无受到大家一寡赞声，这就是人生的道理，就是爱家己看好清、看好明，知影讲家己即马做的莫去期待讲我做较选上困难的一个方式去做，上困难的一条路，就爱大家爱甲我鼓励，爱有较好的结果，会名声泰富，毋免安尼去想。那亲像讲教台语，有诶人是会晓讲台语尔尔，伊就是袂晓写台文嘛，看无罗马拼音拢袂晓，毋过有可能就是去上课嘛是写叫，有人就是足注重啥物拢学，啥物拢会晓，毋过有可能伊去找学生，学生嘛讲这无啥，变做讲这拢是家己知影的代志就好啊，毋免去想讲是一个交换，就若亲像讲一个博士，博士去教台语，伊就想讲我是博士啊，我就爱收费较悬。毋过有诶人就无重这啊，讲我就是爱人莫遐歹，老师莫遐严格，伊教我听有，就变做讲你感觉讲做要义诶足重点诶，有可能大众是无看无诶，拢足歹讲诶。今仔日就是有上是美丽诶家教诶课，因为顶摆有冤家，当然冤家讲话拢做直接，讲啊足清楚，就有影响即个台语老师诶态度，毋过嘛真好，就是讲我会使知影讲，伊心内嘛是对我有一寡讲无欢喜，就变做讲时间一到，伊就不爱搁讲加。以早就是讲啊，袂煞，一直讲，伊就想讲安尼就是一种一种善意的表现，我会做稀罕的。毋过伊即马就是照片照行，就是伊嘛就是按照我的愿望，按我的要求，就是互我讲话讲台语的机会。毋过伊心内嘛是讲，戆心啊，伊就会去拍字啊，可能搁去甲人开讲，是袂做严重啊。毋过伊就是要互我知影讲，伊心内就是足不好诶，是讲伊就是替我勉强，而且伊袂对我偌好，因为伊心内嘛是讲，我家己得失着，无互伊面子啊，安怎。
毋过我即马当然有改变，就是讲我较袂去讲做要伊讲别人先来对我的即个甲我看做安怎的价值。我变做较有家己的主张。我就会想讲，囡仔就真好虽讲就是可能是即个老师上找我的一节课，而且伊心内可能一直甲我纠缠，嘛有可能。毋过我即是我学甲上伊的课学上济的一节课，我有机会讲，我有讲，变做讲，伊嘛会去甲我提倡，我嘛顺伊的话，佫讲，一句来一句去，当然伊有诚济台语的用法，我就会当学起来，变过，因为这有开讲，我就会记条条，变做讲若广播电台，你拢是听，你无机会讲随运用，诚紧即个就会放袂记，若讲你就是做专心，这1点钟就是教一个人来开讲，你就会较真少听伊伫讲啥，伊使用的词你嘛会家记条条，就是安尼，当然就是伊嘛是有一寡，就是对我较冷淡。我有讲，即个事像讲做有收获，要安怎讲，伊就爱讲不爱讲。咱即嘛无要紧因为伊本身伊用的词，就是做有台语气。伊的价值当然是伊的台语口语的本身，毋是讲伊对我的印象好也是歹。伊的态度安怎？伊对我讲即个人，即个人安怎批评？伊伫心内对我的批评，这拢毋是重点。我即摆有训练讲，我较敖去掠重点。我都袂讲，像讲即个老师伊就误解讲重点，就是讲伊对我印象诚好。毋过，若我学无物件，这印象好有啥物意义？你就想讲，我就爱讲，一直讲，一直提倡。毋过对我来讲，我就会不耐烦，我就无即种参与的感觉，就袂需要伫看影片。毋过我就想讲，我伫开钱，无法度为我去设计，就是我想要加讲，结果嘛是讲替老师去主导讲伊就一直讲，苦啊讲像讲看影片共款，安尼变做我心内嘛有一寡无欢喜，就变做伊足欢喜，我无欢喜，安尼这有啥物意义？伊对我印象好，毋过我心内有怨叹，安尼是加讲足人的加去找代志，互家己心肝硬，这嘛无啥物较好。过来就是我就掠重点即个老师讲，我即马就是对你安尼要插毋插，而且我可能讲话阁有一寡甲你更替，去讲一寡例，是你若听有就知影，我讲的就是你。伊嘛想讲用即个方式来甲我教训，毋过我拢无要紧我即马就是讲，即个老师的课我买诚济，就是一定爱甲伊爱甲伊用好了嘛，变做讲这是无法度的代志，无我就爱去放弃，无爱去换别的老师的课，即马嘛无啥物老师的课我会当去上即马拢大起价我就变做讲，我即马这个老师我嘛是爱继续去上，我就用我家己变讲安尼做对我较有帮助，我去主导，我去甲伊讲好势，就是讲我做爱加讲的，安尼加讲我就是对我来讲
都有帮赞。就算即个老师认为讲，即个学生你毋捌啦，我即方法较好，毋过你爱想办法互我，会当说服我即个学生。我若无安尼感觉，是你喙讲讲的，安尼嘛无效啊。因为这教学毋是两个人的代志，是无？两个人的代志，当然，若讲你有法度讲甲我嘛认同，你着照你的方式讲，你对我行，我会互你偌进步。若有法度讲甲我，讲甲我相信，当然就是真好。毋过伊即个功夫阁无够，我嘛听会想讲你凊彩好好诶，你就是爱讲话尔。即摆就变做讲，伊对我印象无好嘛，无要紧。伊就讲，我即摆就是照规矩来，时间到我就要随走。这嘛无要紧啊。对我来讲，若讲我做艰苦，你一直讲，不爱互我机会，无互我时间去讲。安尼我变做讲，你互我2点钟，我嘛是坐伫遐听你讲。安尼我嘛甘愿讲1点钟就照时间来，照时间行。毋过我这1点钟内底，我讲足侪句，嘛有甲你有一寡来来去去。伊就想讲，伊就心肝头就是足切，做无法度去，搁去即件代志顶摆甲伊冤家诶代志。变做讲，伊就想讲，伊就无专心伊就去看别项去搁有耍赖，伊就想讲这是对我诶一个教训。毋过我就想讲，我会当讲着话，我会当学着，我就做有对我来讲，就比迄早搁较好啊。比迄早伊对我印象诚好诶时阵，拢比迄个时阵搁较好。而且伊用即种方式，对伊来讲是较伤害诶，就是讲伊做一个老师，毋过伊诶关度无够，伊就变做讲，做一个较幼稚诶老师。这互我想着讲，咱诶人，咱诶安怎过咱诶人生嘛是共款。有诶人就是足气，讲拢是啥物人甲我陷害。啥物不公平？我即马就是爱挑工，我就不爱做，我就不爱进步，我就不爱好面色。毋过这就是伤害是伊家己，伊就是做一个快乐诶人，做一个会进步诶人，做一个愈想愈有智慧，做法愈来愈有智慧。愈来愈看透透，甲世间的道理看透透，这是咱人做人爱去做的。若讲有的人就是足气，毋知咧气啥物人，气啥物代志，家己的人生过甲面凹面臭，讲我著袂愿做，我会当举一个例，讲若大家来学台语、讲台语、喙讲台语。有一个人就是讲，你无甲我重视，我遐有才调，结果你著惊我比你搁较敖，安怎，著有这纠纷。这人著讲我以后我著不爱讲台语啊。这对啥物人是一个损失？这对啥物人是较颠倒是较无好诶？当然就是使性地迄个人。别人著继续讲伊诶台语。你若是想要做一个台语诶敖人，你著爱继续去做。颠倒你用放弃诶方式，就亲像今仔即个家教诶老师，伊若做一个家教诶老师，当然伊著爱甲伊诶专业，就是伊做专心去做一个老师。若讲我今仔做一个学生，我嘛是讲，著伫想别项代志，要互伊好看，著讲
伫遐爱无因这无因迄。啊，当然，这对我做一个学生，这有啥物了不起？就是为着使圣地。啊，伊做一个老师嘛是，就是伊要提出伊做一个老师，就是做甲真好。就咱亲像做一个台语人甲台语讲好，莫讲为着啥物使圣地代志，白爽的代志，就开始我就讲华语就好啊。安尼这哪有啥物好？你着当初时就是爱甲即个角色做好势。即个做老师、家教老师，就是甲即个角色做好势。啊，你为着讲要互我好看，互我知影伊即个老师无欢喜，就做甲足明显，就以早拢会甲迄赖啊、群组啊，甲伊声音静起来。即摆就安尼，互我听着。我只是会感觉讲，即个老师较幼稚，而且我袂感觉讲伊是一个真好的老师。我若讲，我拄着袂歹台语老师，我就会讲黑米。因为黑米就是，毋管你是毋是伊的学生，很出息的学生，伊拢看你面册台文，有讲毋对的所在，伊就甲你改正。有的人毋是安尼，有可能讲我无收你的学费。有的人讲你这嘛毋是作业。有的人安怎安怎。就变做讲伊安尼做，我就会想讲伊是伫我心目中是一个好的老师。就是毋免讲去做一寡伤害家己角色的代志。就亲像讲，咱若做人要做一个进步的人，会晓想的人。毋过有一个人，伊就是心肝头拢足硬，伊就开始讲，我就不爱拍拼。这伤害就是伊无拍拼，互人看到就是一个对人生足失志、足负面的人。人就袂去同情讲若当初是啥物人啊，无安尼对待伊，伊嘛袂安尼去弄榴莲。人只是看着讲伊就是一个弄榴莲的人。若讲我今仔要去描写一个人生足有热情，会当去值得学习的人，我就袂去想着迄个人。伊伤害就是伊做一个人，伫即个人生的角色，伊无演好好，演甲真好，尽伊的有法度的才调。伊变做讲，伊就是就是一个气伫遐。毋过就变做对我来讲无差。对我来讲，这个老师伊对我印象安怎？我即摆会晓想啊。以早会因为别人的反应，去店员有对我回应，应我是台语也是华语。我会要伊甲伊当做讲我台语有进步，还是无进步？我是毋是正港的台语人？来甲伊当做一个判断。即摆我就会晓想啊。别人安怎做？这就甲宗教共款。宗教就是你信啥物，你嘛无法度去要求。别人无信即个教。我信的教是台语教。我希望讲生活中会当甲台语捡转来，会当好好讲台语。虽讲真侪人讲这哪有啥啦？这福建省一堆人拢会晓讲。毋过这是伊的认同，伊是安尼想。我当然有我的想法。当然我是坚持家己心内想的，毋是别人喙讲出来的。就变我有家己的主张。无甲人伤害就会当。嘛毋莫讲互别人讲，莫讲互别人伤害。真正会想讲别人哪会无要无紧啊？我若讲台语是为着
即个伊家己的母语嘛是我的母语，应该爱共同来拍拼。安怎会颠倒别人在外口的店员，当做我是找伊麻烦？即摆拢袂安尼想啊！即摆就是讲，我知影我伫做啥，我坚持，我家己有受着帮赞无？若甲店员有甲我讲台语，会应我台语即件代志，甲即个家教老师做一个做一个例，就是安尼。即个老师对我有认同，对我即个学生伊是真认同，印象真好也是讲伊伫生气，讲我找伊麻烦，讲我无受教，讲我假教。即拢无重要，重要是，我今仔真正有机会讲，而且因为伊本地就台语好，伊只要莫讲一句话拢不爱甲我用，安尼就伤寒啦。无遐寒的，就是伊的重点可能翕袂清楚，火气啊。即个家教的老师叫是讲，伊讲啥物主题，这主题足重要，开讲的主题足重要的。毋过毋是安尼啊，上重要就是讲，我有机会会当讲一句来一句去。对我来讲，就是做好会当吸收台语的讲法，而且嘛会当练讲台语。看伊的翻译。即个主题我无啥物讲，我足爱讲的主题，这主题哪有啥？就亲像讲，有的人就是爱来甲啥物人开讲。即内容拢其实就是拉低赛，毋过伊需要的就是即种放松，无啥物权力，无啥物利益，即种压力的即种气氛，这是重点。毋过即个老师可能就会认为讲我今仔找即个主题安尼你较袂有意见是毋是主题问题？都毋是主题问题啊，是讲伊一直讲，我拢无法度插话，伊无互我讲话机会，是即个问题。像今仔我上课嘛，袂一直靠我讲，我若一直讲，对我就无家己就无帮赞，我会讲会停起来，听老师安怎讲，就变是一个练习。讲我即摆讲即个主题。我使用的台语词可能就这一种两种，就无正丰富。我就听即个老师，伊嘛是对即个主题讲刷落来讲。毋管这有道理无道理，这就咱练的是台语，就毋是讲啥物辩论比赛，毋是讲要占赢，啥物人讲会当说服别人，毋是安尼。伊可能伤重视讲即个讲话内容爱安怎？这内容拢毋捌是重点过啊。迄重点拢是讲有法度互我去学着台语的词，会使训练讲台语安尼加练练久啊，我就较知影安怎讲台语。咱咧进步诚济，就变做阮若伫外口拄着店员，我就训练家己讲，拢讲台语，这就是掠着一种感觉。对方爱用不爱用，其实我若学着，我要学的就是讲台语、使用台语这件代志。就亲像即个家教老师，伊若讲嫌我讲足烦，甲伊找麻烦。亲像即个店员讲你讲华语就好啊，你讲台语，我若混毋着，我搁爱头脑搁爱去转换，安尼加忝咧。别人安怎想，这家教老师安怎想，安怎甲我做人看待，拢毋是重点。我即马知影，我的智慧有增加。即个重点当然就是，我有学着物件无？对我家己有帮赞无？别人就是意见了了啦，拢是有意见的。今仔家教老师伊安尼，我嘛想讲这是意料，
即嘛疗伤会到啊，伊就是一个老师安尼写面子啊，互我安尼大细声顶摆可能冤家就是讲话就是较无客气，我惊伊听无搁浪费我的时间搁一直苦苦仔讲，苦苦仔讲伊忝，我嘛无啥物得到啥物得到啥物台语进步的机会，毋是拢两个人拢加忝咧，加浪费时间咧。希望讲，我为即件代志去学着我的人生爱安怎过好我的人生，嘿，就是安尼。